主料红椒300克，辅料大蒜、粗盐、花椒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2小时以上。红椒洗净，控干水分，去把剖开，去籽晾干，切菱形块。花椒和粗盐放入锅中，炒出香味，冷却，倒入红椒中，拌匀，腌一到两天，控去水分。蒜瓣切碎，放入红椒中，拌匀，密封4到5天。做好了。烹饪技巧，选择外表没有损坏的红椒，才能保证腌制的红椒不会变质。先控干外面的水，再去蒂去籽，为了不让内部沾上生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